半分。今天我们所要播出的主题是：这次你放弃我，下次换我放弃你。师父，我们今天特别邀请到游前贵游教授来到节目当中和师父对谈。游教授您好。游教授您好，师父您好。游教授跟师父都，我们是同处在一个同样环境里头的人哈。是。当师父也许没有经历过所谓的升学主义啊，可是我想我们都是这个升学主义之下的一个，不能说是怪物，可能至少是个产物啊。受害者。也许你可能比较受的还小一点啊。那么在这样升学主义的这种整个倾逼之下啊，其实多年来已经有非常非常多的问题了。前一阵子有一个学生甚至写信给我们的教育部长，他谈到他是后段班的学生，等于学校都几乎都放弃他了。他在信里头也表达了说，这次呢你放弃我，下次换我放弃你啊。所以这已经形成一个好像山雨欲来无所没有地方可以逃的一个教育这个大环境啊，也伤害到了很多学子的心灵。那么师父，您是一个大教育家，这个也充满了慈悲的心境啊，您可不可以跟我们谈谈您对这件事情的看法呢？我很讶异啊。是。一个后段班的一个学生写出这么好的一篇文章啊，一封信啊，他这个思考啊，不是一般的学生呢、所能够思考的。这是应该是个天才一个儿童，怎么会变成了一个后段班的放牛班的一个学生、那么有思考性啊？甚至于我们那个教育部部长看到这封信以后呢，他这个有很大的一种冲击，而使得这个他这个教育政策。要这个所谓常态变班呢、他是强制的执行，要强常态变班，我说这个孩子倒是非常好啊，这非常好，很有勇气。如果早一点有这样子的一个孩子来写信，也许早一点写信的时候，其他的部长不一定能够接受，不一定能够认同啊。对，要时机对。这个时机啊，这个时机成熟了。其实谈这个教育的问题。谈这个所谓的放牛班的问题啊，已经谈了很久的，不是现在在谈这个问题的。是不是要有个放牛班或者后段班，这个争论很久。那么这对学校来讲的话，他们好像也是无奈，因为有一些孩子们呢，他们是跟不上，就是跟不上，跟不上的时候是带的其他的学生呢，也没有办法能够更好一些，因此把那个分班呢，分差一点的学生呢，全部分到一起去，好一点的学生呢，用好的老师来教，他们这个升学率比较高一些。我想这个也是啊，有学校里边有他的苦，有他的苦衷哈、那么究竟是应该是怎么做法？那个应该，所以这个学教育的人，我想很多学教育的人，并不是。坐井观天，我们现在在国内的一些教育家，从事于教育事业的人，都是留学国外的，也看了很多国外的书，他们并不是那么笨的、为什么会有这种情况发生？我想我们国内，对环境呢、这个一个是父母，一个是大环境啊，大环境要求。这个学生或者是要求儿女要求老师，还有我们这个媒体也是这样子的，媒体的这个报道，媒体的分析并没有一定的主见，这个一窝蜂的一下子就说这样子才好，一窝蜂的一下子没有说那样子才好，所以这个我们这个教育啊的这个环境以及教育政策呢，就变成了一种摇摆不定、对，的确，譬如说其实在我们求学的过程当中啊，常常会给我们一种很痛苦的感觉，因为人生下来他要追求比较完整的生命，事实上是要经过学习的啊。在学校常常这种求学的过程让我们不愉快。那么金贵，你可不可以就说针对这种如何有一种比较良好的互动啊，学校或者是自己个人的这种心理状态有个比较良好的互动哈、使他生活或者求学的过程更宽广，然后也使他的心理啊更这个充实或者更坚
坚定呢？我们整个教育的过程里头，我们常常看到的是一种缺点教育。什么叫缺点教育？我们看到的是孩子的缺点。比如说孩子也许在每一天里他表现可能有8分的优点，只有2分缺点。但是以台湾整个知识的教育里头，我们看到的是老师父母亲看到的是2分的缺点。所以有一个欧洲的心理学家曾经做过一个很有趣的研究，他说一个孩子哦，不要分人种，其实每个孩子都一样，只有一种，每天都有8-9分是优点，1-2分是缺点。不过他说欧洲的孩子比较跟台湾的孩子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是，欧洲的父母其实喜欢看到他的8-9分的优点，台湾的父母亲看到孩子是1-2分的缺点。所以一个孩子，你看他临出门的时候，通常是被批判着出门。头发没梳好啊，眼屎怎么还在眼睛里头啊，鼻子还挂着啊，衣服没穿好，鞋子没穿好，他是被批判的到学校。那一个被批判走出门的孩子，其实那一天是不快乐的。那我们在心理学上有一个很有趣的名言，叫做快乐是学习之母。是一个孩子如果说他整个的学习过程里头的起始就不快乐的，他那一天其实会打了一个很大的折扣，他那一天的那种整个学习的那种量化可能只有70%，他可能只能有能力的70%，那剩下的30%是流失掉的。那我自己的临床经验里头，我觉得这还高估，可能那天那个孩子只有40%啊，他可能60%都流失掉了。那这样的孩子，其实他整个那种学习下来啊，其实是一种错愕跟挫折。一个长期在一个错愕跟挫折里头成长的孩子，其实他有很多的压力是内化。他内化在心里头，那其实他整个的内在的心灵呢，我把那个心灵比喻成是一条河流。如果那个河流是拿来丢垃圾的，那个河流就会变成一种心理的垃圾河流。所以它只有两种可能，一种是满出来，因为你一直丢嘛哈，满出来。那另外的一种可能就是抽掉。那一个孩子的心灵抽掉的时候，他会选择反击，他已经受不住了嘛。所以我常常说，那条河流其实不管你那一条河流多宽多广，你总有一天你会满。当你那个孩子满出来的时候，他是选择对外的攻击。我觉得有两个字是非常重要的，了解。那这个了解包括父母亲要了解孩子，那老师也要去了解孩子。孩子需不需要自己了解自己？孩子其实应该在某种年龄之后，他适合自己去了解自己哈。但是我想在他12岁以前，我觉得父母亲跟老师应该花更多的时间去了解孩子。比如说，一个孩子6岁。跟一个孩子12岁其实会有很大的一些不一样。那这些不一样，如果说我们不能去了解他的时候，其实会对他产生误解。那个误解其实是我们常常会看到说，我们给了6岁的孩子16岁的期待，那这个对那个孩子其实是很不公平的，因为他只有6岁嘛。对，所以我们常常看到我们的父母亲在教孩子的时候会讲一句话，就是我的孩子已经6岁的。我说不对，你的孩子才6岁。因为已经6岁跟才6岁是往往不一样，已经是代表你相信你的孩子很大的，可以做好多事，你可以给他很多期待，但是才六岁你知道他，你的孩子还蛮小的，小到他可能会犯错，小到他可能会失败。然后第二个观念是，我觉得我们有没有办法把教育变成是一辈子的事。我们在整体的那种台湾教育里头，我看到的是我们的教育是24岁的事，26岁的事，就是说你要去用26岁去看到一个人辉煌腾达、功成名就，但是反观我们看到国外的一些那种大师哈，等他变成大师的时候，其实年纪都蛮大的。所以我们常常用一个新鲜的那种语汇来解释说，国外的大师其实都 LKK 老 Coco， 就是年纪都蛮大的时候，终身的对对。但是台湾很多的那种所谓的专家，其实都蛮年轻的。我觉得其实这是不对的。当我们用一辈子来看待我们的孩子的时候，其实我们会给孩子很多机会。他也许是40岁，也许是45，也许是50，然后有一天他可以去在自己的人生过程里头的某一个驿站去圆梦。我们不要去规定他在24岁一定要圆梦，然后24岁表现不成功，他等于不成功，不对。对一个孩子来讲，也许他那个时候只是一个启蒙，所以每一个孩子的一个启蒙的点跟他的那种终站中间的中那个中站跟他最后的中站是不一样的。也许我的那种启蒙比你慢，但是我的中站比你快，甚至我的终点是比你走得好。所以我想我们能不能从这样的一个观点来看待我们的教育哈，然后我们的父母亲能不能用这样的观点来看我们的孩子，也许对他来讲会是一个很公平的一个方式。那第三个，我是觉得说我们有没有可能去学会一种新的教育方式，叫做顺水推舟。什么叫顺水推舟？其实我们在一条河流里头，你只要是让那一艘舟是逆水行舟的时候，其实会走得很辛苦。
那唯有是顺水，那顺水表示说我的孩子如果说他是喜欢音乐，我们应该让他变成音乐家，或者鼓励他变成音乐家，或者说跟他一起在音乐的领域里头驰骋跟享乐。然后如果说一个音乐家让他变成科学家，他会变得非常辛苦。那这个部分我在我的书里头我有提到两个很有趣的那种概念，一个叫金字塔，那一个在金字塔里头的金字塔，那其实有会有不一样。比如说我们大家生活在一块的一个大的社会里头是一个大金字塔，所以它会有中下阶层跟那个上等这样的一个区分，所以它本身是一个抛物线。但是当你区分成一个科学家的时候，那一群科学家本身也是一个金字塔，有一流科学家、二流科学家、三流科学家、四流科学家。所以当一个音乐家变成科学家的时候，我保证他是四流，一定是科学家演科学家才能够演得一流嘛。但是我们不是，我们是以前我们那个时代是一窝蜂去演医生嘛，然后一窝蜂去演教授嘛，一窝蜂去演科学家，不一定要是顶尖的。但是如果回到一个适才适用的一个角度，其实每一个人在他的领域里头都应该是顶尖的，但是你要另外的一个人到隔壁的领域里头去演那个顶尖的，就会演得非常的辛苦。所以我想这是我们在教会里头看到的一个比较大的一个问题。所以我永远相信行行出状元。有音乐家演科学家他一定不愉快，如果有音乐家演科学家他一定是四流的。其实相同的一样，科学家演音乐家也是四流的，如果让一个科学家变成音乐家他也未必会愉快。所以这里头就可能就包含了一个心境的问题啊。那么这里师傅，我们就想说请教师傅，如果他因为包含的心境问题，我们怎么样使这个家长或者是学生他们在这良好互动当中啊，更具有一种慈悲的心情，更有更宽容的这种行为呢？我想回馈尤教授刚才最后的一句话啊，就是行行出状元啊，这句话是我们中国的老话。对，但是呢这是天经地义的，永远变，而且呢我想处处都是啊可以用的啊。现在呢一般的这个家长老师啊都希望这个孩子们读书，一个呢希望他们变成一个什么科学家或者是什么家，另外一个呢就是希望他们呢一定要升学啊，一定要读到什么程度的书，在某一个阶段呢一定要叫他们去我完成怎么样子的一个层次的一个教育。我想这种啊要求不一定是对的。这是在比如说孔夫子啊，他有这个72个这个门弟子，是高明的门弟子啊，72个弟子每一个都不大一样的，他们专长不一样。那我们释迦牟尼佛的弟子之中啊，他有10大弟子啊，每一个弟子有他的专长。这个最不会读书的人，没有知识的人也有他的特长，这个每一个人有他一定的特长，有的是辩论，这个有的是呢这个思考有的人呢他会画画，或者是有的人呢他会建筑，有的人呢他会做什么啊，甚至于理发，做理发的人也不错啊。那我在美国呢，我又遇到有一位啊，这个律师的儿子，这个律师的儿子他在做什么呢？做木匠。另外一位呢，医生的儿子啊，在做什么呢？做这个清道夫。这是在我刚刚到美国的时候，我觉得不容易接受的一桩事实，就是不可思议，不可思议的哈，这个。医生的儿子怎么可能是做这个清道夫？这个律师的儿子怎么会去做这个木匠啊？我首先我没办法这个了解，然后我见到他的孩子，见到他的爸爸，我问他的父亲的感觉怎么样？他说很好啊，他说我做医生这个是一张这个是行医啊，他说我这个儿子做木匠。做这个了，做这个清道夫也不错啊，因为他这个身体很好，他搬垃圾桶啊，那个搬很大的垃圾桶，他说他的收入很不错啊，他说而且他的收入高呢，工作的时段也很短，他的自由的时间很多，
他，我觉得我很羡慕他。但当初我做医生，可能我是做错了的。你看，儿子做了一个清道夫，这个一个做医生的父亲，可是那么的欢喜，这也是个很奇怪。另外一个呢，我说做律师的一个爸爸，有一个做木匠的儿子。哎，我觉得，我也问他有爸爸，我说你不是律师吗？你这个儿子怎么让他做木匠呢？他说这个啊，你要知道。我这个儿子做木匠啊，哎，这是我觉得很光荣的事啊，因为做木匠，听说耶稣的父亲也是木匠啊。他说这个是很不容易的事，他这个做木匠做得很愉快，啊，他如果能够在木匠这个行业里边呢，做很愉快做的，我认为这个就很好，这也是一份这个生活，方式。你的生活的收入，那这样就够了。是啊，那这个观念呢，我想在我们中国人可能没办法接受。其实最没有用的人啊，他还有一个用处，他可以衬托那些非常有用的人啊。我想这也是个蛮大的用处的啊。那么前面您可不可以就是说针对你这个心理学者的专业的角度啊，来稍微这个对那些自暴自弃或者是说在绝望边缘的啊，已经被学校放弃的人呢，做一个心理辅导啊哈。我想我会给我们这些朋友们孩子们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建议，就是说你应该先了解你自己的兴趣在哪里，你喜欢什么，然后这个东西其实是可以测量的出来。比如说你一个人然后看到这个东西的时候，你能够乐在其中，而且你花的时间比别人多，而且你愿意花很多的那种时间去找吃掉。我在我自己的那种辅导的经验里头，我看过很多这样的孩子，然后我们去翻看他的成绩都是一塌糊涂，但是我跟这个妈妈提建议说，你一定要重视他这个部分，因为这个是他未来快乐跟生活的一个根源。因为他能不能得到快乐，是他这个能力能不能被满足，他能不能生活，因为他要一技之长嘛，这才是他的一技之长，这是他未来生活的一个保证跟保障。所以其实每一个人都有他的一项财富哈，那端看你怎么样去运用这个财富。所以我觉得你有我有大家都有，真的大家都有。是啊，我相信这样子的孩子，他如果我们不去好好的这个抓紧他的话，他这次放弃这个学校，他下次也许就放弃国家，对，甚至放弃他自己。 对，放弃他自己。其实生命的形式有很多种，这个出路也有很多种。对，我们何必苦苦逼尖这些小孩呢？对对对，让他们自己有他们自己的一片天啊，其实是最好的一种教育方式。是，金伟，今天谢谢你。谢谢，谢谢师傅。那谢谢我们教授，谢谢师傅。